兄弟们，这个料子呢切好了啊，3、2、1，开！哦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智，刚刚从梁河工牌回来，马不停蹄，我们现在去提新货，缅甸的新货啊，又到了一批啊。那不管是我们去工盘也好，是吧？就矿上拿的货也好，包括身边的朋友圈子同行也好啊。那小智现在正在做的呢，就是要把这些圈子全部都打通。啊，然后就是其实我们做这一行啊，这个人脉啊、圈子，包括身边的朋友，其实挺重要的啊。所以说小智呢也慢慢的把这些各个渠道都完全打开打通啊，这样呢是吧，真正的打开门来做生意，未来也会越来越好啊。那咱们废话不多说，先去提新货。志哥，对啊，这次到的就这些吗？哎呀，来兄弟们看一下啊，也是这一批还好啊，一个多月的时间，这里还有一堆啊，看到没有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，对。行，那我走了，阿泰。好。有什么要联系啊？好的。走了，兄弟们。哇，有点重。我来吧，去车里。那我先关了。来了啊，车友们。这一批料子呢昨天就到了啊，陆陆续续，那这次到的不多是吧，我们先把这几个拆了，但是昨天就到，小智为什么选择今天才拆呢？因为我一位大哥来了大哥呢也是一直看小智的视频啊，而且对小智非常的认可，然后这一点呢其实小智我非常非常的荣幸，也非常非常开心，那大哥来到这边啊，我也是非常非常开心，所以说这一批料子来呗。这一批料子虽然说没有说特别特别高品质啊，但是我为就是也是想带着大哥体验体验拆包的这种小乐趣啊。然后咱废话不多说啊，拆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嘛，简大的看一看，第一次参与这个事。百三桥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个头我记得是有6公斤多，运费1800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料子，我记得有色花。那这里其实木纳带一点色，我个人来说是非常非常喜欢的，就真正啊有色的木纳，那基本上色进的几率会非常大。但这个料子呢其实也是，就是说多好呢也没有啊，就属于滴滴摸摸的啊。大哥看一看，没有，可以，你继续讲。我看这个料子我记得是墨西沙敞口的一个料子，这料子墨西沙，这个料子是一个脱沙的料子，大家看一下，哇，这小黄物非常漂亮啊，其实这个料子是直接对穿的啊，看到没有？而且就说其实种老不老，兄弟们，你看，是吧？这种皮革够不够老？手电在上面滑的一个声音，都能听得出来，而且这边还有色花哦。来，兄弟们，大哥帮我们拆的这个料子啊，这个料子呢，我印象不是特别深，我看一下，我记得有色花的料子。这料子呢也是非常通，哎，是有色花的，看到没有？这种色花其实兄弟们压进去很舒服啊，啊，很舒服。啊，这边也是有色花，有花，整一个料子都通透了啊。哎，这个是脱沙的一个包浆皮啊，这个料子大面积脱沙，这个料子是已经是完就是界面的那种品质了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纯净度。看没？其实可以打点水。这啥呀？我怎么好几个？一包多胎了？不记得了。哦，我记得了，这是一批的。就是大哥，有一些料子，就比如说我们从曼德勒买的话，基本上就是它被打理过、刷洗过，或者是就直接在那边开了窗，或者是直接买的是开窗料。但是厂上买的话，一般就是说发过来都全堵的，全堵为主。这料子也是一个摩西沙，就是黄沙皮。这种料子呢其实品质就不是说特别特别高了啊，但是摩西沙料子嘛，是吧，能有这种品质呢也算是还不错了啊。那新手入门入手，我是非常推荐这种料子玩一玩的，是吧？而且这种料子是就是很容易出那种黄匪啊，对，因为它早期它是一直裸露在这种地表上，就是最头层的那种，包括太阳照晒啊，可能都照晒了，所以说像玩黄匪来说，就是莫西沙达木坎这两个场口出的多。那别的你像木纳，很多木纳可能压灯上去它有黄雾，但是你说出黄匪不可能，基本上属于不可能的。这个是一个小色料，
但是它也是属于飘色啊，这料子。不过这种东西呢，其实说白了，也是练练手的小料子啊，就是磨磨练啊。这个来说，其实它皮壳就要感觉就明显的感觉比这个老大得多，就皮壳紧啊、老啊，包括它面上有点起皱的这个感觉了啊。并且鸭灯，你看它这种荧光其实要更足的，已经是脱浅脱沙的这种一个种水的表现啊，是吧？小精品，我再把这个拆了，就起白雾了，看得到吗？是吧？明显的，我们皮革上能够看到它有点像这种，水泥灰的这种一个状态啊，就是我们讲的白雾，是吧？那但凡是起白雾的料子呢，说明它已经经过一个高温的一个这种状态了啊。莫西沙这料子我记得色花是没有，但是种水的话其实相当不错的。而且这种料子其实说白了，基本上没有明显的棉坑，所以说这种料子其实开进去插进去之后啊，它的棉我预计会很少。这料子棉的一个情况很乐观，因为莫西沙料子嘛，是吧？主要玩棉的一个场口的，这个大家也都知道。啊，皮革也是够老够紧的。第一次有了开包体验。这料子莫西沙，那这边有一些色花。嗯。挑一个玩玩，大哥。啊，开一个。挑一个玩玩。你选择吗？来了啊，兄弟们，这一块料子呢是大哥亲自拆出来的，并且也是大哥同心的刘哥啊挑了一块料子啊。那这个料子呢，我们想现场切出来啊，给大家做一个分享，包括我们自己也很期待啊。那咱们废话不多说，是吧？直接来，静静等待15分钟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兄弟们，这个料子呢切好了啊，废话不多说，看一下，来，3、2、1，开。哦，哎呀，血进进来了，血进来了。来，老吴拆一下，有裂，然后棉很重，就而且这一包血它吃了进去，其实肿嘛倒是有的，只不过棉重又粗，这种料子呢，就说只能打一打珠子了。这个不好，不要吃进去这种。对，不好。